像是昭惠这样拥有巨大公众影响力的宗教人物，在美国采取将慈善作为工具，号召信徒大规模提告批评者的行动。美国将 AI 认为是昭惠的行为是将慈善作为工具，号召支持者进行大规模法律动员，以维护个人名誉，构成对社会言论空间的压迫。这样的宗教人物的行为若发生在美国，美国社会将有何反应？Gemini 答：这是一个高度现实且极具争议性的情境。在美国社会，一位宗教人物的类似行为会立即引发一场关于言论自由、政教分离和慈善伦理的激烈公共辩论。由于美国对言论自由和宗教自主的保护标准与台湾不同，美国社会的反应将体现出法律的保障与舆论的惩罚之间的张力。美国社会对宗教人物诉讼、慈善动员的反应。如果一位像是昭惠这样拥有巨大公众影响力的宗教人物在美国采取将慈善作为工具，号召信徒大规模提告批评者的行动，美国社会将从以下3个面向做出反应。1. 法律与言论自由的防御 The Legal Wall。 美国的法律框架将对这位宗教领袖的诉讼行为构成强大制约。公众人物的高门槛。根据著名的 New York Times Co. v. Sullivan 案及您提到的 Hustler Magazine Inc. v. Falwell 案，作为一个公众人物 public figure， 这位宗教领袖必须证明批评言论是虚假的事实陈述 false statement of fact， 该言论是带着实际恶意 actual malice 发表，即明知是虚假或鲁莽地无视其真伪。结果，美国法院将对批评者的言论给予极大的保护。如果批评者只是表达意见、讽刺或对公共议题，如宗教团体的社会参与、资金流向提出质疑，很难达到实际恶意的门槛。大规模的诉讼会面临高几率的败诉或被法院快速驳回 summary judgment。 反法的潜在应用。许多美国州份都有反 SLAPP Strategic Lawsuit Against Public Participation 法，旨在保护公众免受利用诉讼来压制言论的行为。如果批评者能证明这位宗教领袖的诉讼目的在于寒蝉效应而非维护实质名誉，诉讼可能被迅速驳回，甚至这位宗教领袖可能被要求支付被告的律师费。2. 舆论与媒体的道德审判 The Public Backlash。 尽管法律保护了批评者，但公众和媒体将对这位宗教领袖的道德和动机进行严厉的审查。慈善的虚伪性。媒体和公众会立刻聚焦在诉讼需时2年与及时赈灾之间的时间逻辑矛盾，这将引发对该宗教领袖及其组织诚信的质疑，远比台湾的舆论更为直接且无情。税务和资金的透明度。美国社会对政教分离和宗教团体税务优惠的议题极度敏感。如果慈善被用作诉讼的幌子，公众会要求 IRS 美国国税局或州政府对该宗教组织的资金用途进行透明度审查。类比，近年来，美国一些大型宗教组织因涉及捐款使用不透明或与宣称目的不符而遭到内部成员的诉讼和 SEC 证券交易委员会的罚款，这表明美国社会对宗教团体滥用捐款的容忍度极低。霸凌的标签，号召信徒进行编号到手软的集体提告，会被主流社会视为利用其权威、组织力和财力对个体公民进行法律霸凌 （legal bullying）， 这将严重损害该宗教领袖的公众形象。3. 宗教界的内部分裂 （the internal split）， 这种行为也会在美国的宗教界内部引起巨大的反对声浪。主流宗教的反对，许多主流宗派和自由派宗教领袖会公开谴责这种行为，认为这是滥用信仰、违背宗教宽恕、和平的核心价值。他们会将这位领袖的行为视为对宗教整体公信力的伤害。交易的辩论，如果这位领袖引用了类似赎罪款的交易来为其行为辩护，美国的神学家和学者会立即从其自身宗教传统中引用经文或神学原理进行驳斥，将其定性为异端 heresy 或误解交易。综合而言，虽然美国的法律能给予批评者更坚实的保护，但这位宗教领袖在法律上和舆论场上都将面临巨大的反作用力，其结果可能是诉讼失败、公众形象彻底崩塌，并引发对其组织资金透明度的官方调查。